不知道他们是什么人，不知道他们在哪儿，他们为什么要杀我全家？大叔，我。水哥啊，有媳妇儿。你有多喜欢他？水哥，我现在连个安身立命的营生都没有，我还怎么喜欢你？水哥，我恨死你了！他必须死。水哥迟早会知道他父亲的事。你们杀了多少无辜的人？要在我府上杀人吗？绝不能心慈手软。